哎，美女，深圳北去不去啊大哥，你看我这像我？200。上车。导航到深圳北。到了哥，怎么支付？哥，怎么支付？怎么支付呢哥？我扫你吧。打开微信。哎，不是啊，你这耳机这么智能的？这又算什么呀？还有更厉害的，来你听。当记忆的线缠绕过往，支离破碎。我去啊，音质效果这么好呢，这50够不够？50啊，多了哥，我这可是新款开放式蓝牙耳机，它呀9代不等，狂甩不掉，而且还是HiFi音质无感延迟的。你要喜欢，来我直播间，50用不了，我还得找你呢。